人要如何变强？这是一个古老而又现实的问题。历史长河中，每一位真正的强者都经历了某些关键阶段，而这些阶段的共同点，就是他们对自身道路的坚持与取舍。杀伐果断是成长中必不可少的特质。当一个人犹豫不决，害怕做选择时，机遇便会悄然溜走。真正强大的人，能够在必要的时候做出果断决策，不会因为外界的评价而动摇自己的方向。他们明白，带着太多人上路，只会拖慢自己的脚步，甚至迷失方向。因此，他们选择让道路本身带来合适的伙伴，而不是在一开始就寻找同行者。他们放弃该放弃的，狠得下心该狠的时刻，无论是面对人际关系、事业选择，还是内心的挣扎，都能够做到果断决绝。容错能力的强弱，是区分强者与普通人的标志之一。真正强大的人，往往能够包容各种不同的声音、观点与情境。这并非因为他们天生具有超凡的气度，而是因为他们的内心早已成熟稳定，不会因为外界的杂音而影响自己的节奏。他们如同成年人看待孩童的顽皮举动，轻松包容，因为他们知道，不值得为此浪费自己的精力。包容并不是软弱，而是一种高度。这种高度让他们得以站在更高的视角看待问题，从而避免陷入无谓的纠结之中。对于外界的人与事，真正的强者从不抱有过多期待。他们深知期待是一种风险，当对他人有期待时，等同于将自己的情绪与结果交付给了对方。一旦对方未能满足预期，失望便会随之而来。这种失望甚至可能影响决策和判断。因此，强者选择完全掌控自己的情绪，他们不依赖外界来获取快乐，也不把自己的成功寄托于他人身上。他们专注于自己能够掌控的部分，所有的努力与选择都建立在自身的能力与规划之上。规则对于普通人来说是束缚，但对于强者来说，则是可以利用的工具，甚至是可以打破的框架。世界上的规则大多数是为了管理平庸之人而设立的，他们的存在是为了让秩序得以维持，但并非无法变动。真正的强者不会被规则所束缚，而是会选择利用规则来达成自己的目的，甚至在必要时打破既定的界限。他们懂得如何灵活运用环境，如何在体制内找到突破口，或者直接创造一条全新的道路。他们不畏惧挑战权威，因为他们知道，规则本身也是人制定的，而人是可以改变它的。在快节奏的时代，许多人都渴望一夜之间改变自己的命运。然而，真正的强者深知，世界运行的法则并非如此。他们明白成长与变强是一个漫长的过程，需要忍耐沈默，扛得住孤独。他们懂得延迟满足，不会为了一时的快乐而牺牲长远的目标。他们愿意一步步积累，日拱一卒，不求立竿见影，只求稳步向前。他们的耐心与坚持，让他们在长时间的耕耘后，终于迎来厚积薄发的时刻。真正的强者还具备极高的自律性，他们不会因为短暂的诱惑而改变自己的计划，也不会因为一时的挫折而放弃既定的目标。他们每天保持习惯的养成，让自律变成一种本能，而不是临时的冲动。他们知道，每一天的小努力，最终都会累积成改变命运的关键力量。此外，强者懂得如何适应变化。在这个时代，变化是唯一不变的规律。无论是科技的进步、市场的变动，还是环境的转变，适应能力是决定成败的重要因素。真正强大的人，总是能够在变局中找到机会。他们不抱怨，不退缩，而是积极应对，迅速调整策略，使自己在任何环境下都能保持竞争力。在人生的旅程中，强者并不害怕失败，因为他们视失败为成长的一部分。他们不会因一次挫折就怀疑自己的能力，也不会因一时的不顺就放弃努力。他们能够从错误中吸取教训，不断优化自己的行动方案，使自己在一次次的挑战中变得更加坚韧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他们可能会遇到质疑、嘲讽与孤立，但这些外界的声音并不影响他们的选择。他们习惯于默默耕耘，知道时间是最好的证明。他们不急于向世界展示自己，而是选择用结果说话。他们耐得住寂寞，忍得住诱惑，因为他们知道，真正的成功是来自于时间与努力的积累，而非一时的运气与投机。每个人都希望变得强大，但并非每个人都能承受变强的代价。真正的强者，不仅仅是拥有能力与智慧，更重要的是具备强大的内心。他们不会被情绪所左右，不会被外界的期待所束缚，不会因为规则而停滞不前。他们拥有强大的容错力，能够在挫折与困难面前依然保持前行的动力。他们耐得住时间的考验，扛得住孤独的重量，最终成为无可取代的存在。变强的过程
或许是漫长且孤独的，但当一个人真正达到了这个境界时，他将拥有无与伦比的自由与力量。他不再依赖外界的认可，不再害怕失败，不再受制于任何人或事。他的内心坚定无比，他的行动果断决绝，他的视野远超常人。而这正是强者的真正本质。